Hello， 大家好，我是达呼。今天的影片呢，想要来跟大家分享我的空赏，就在我旁边的2大袋东西。那这些东西呢，都是我大概累积了1到2年的东西，所以产品跟品项都非常的多。那在开始之前呢，我想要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肤质。我的肤质是混合偏干，然后 T 字部位会出油，尤其是鼻子超级容易出油。然后，但是我的两颊很干，然后眼下也偏干一点。那我们就先从卸妆产品开始分享。首先呢，第一样是这个是蓝韵的纯脂纤维化妆棉，然后这个是我正在使用的，因为我真的用空了很多盒，但是都丢掉了，就没有留着。那你们看到会缺一角，是因为它这个化妆棉它是可以撕的，所以我基本上都是拿它来湿敷，很好去依照自己的脸型，然后去撕下自己想要的部位，然后去湿敷。我不会用它来擦拭，主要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它的纸有一点点太粗糙了，而且它化妆棉非常的薄，就是如果用来擦拭的话，很没有手感，然后感觉擦一擦化妆棉就会烂掉，或者是消失。那还有一点要提醒一下大家，就是因为它真的很薄，所以如果化妆水倒的方式不对的话，它很容易就从下面滴下来。那我自己的方法都是把它折得很小很厚，然后再去倒化妆水，这样就不会有化妆水会滴下来的问题。再来第二样呢，是屈臣氏的压边化妆棉。那这款化妆棉呢，真的是我从国中一直用到现在6、7年了吧。非常喜欢这一款化妆棉，主要原因是因为它有压边。那它压边的话，就不会像刚刚蓝韵一样，感觉擦一擦就会烂掉或者是消失不见，而且它是有一点点厚度的，所以擦起来才会有那个手感。那我自己就不会用它来湿敷，我基本上都是用它来擦拭化妆水啊，或者是卸妆水。前阵子屈臣氏超级缺货，我自己大概跑了5、6间屈臣氏都没有看到它，然后后来我就想说，那我就直接在屈臣氏上面的 app 上面订，然后结果呢也缺货。后来我前几天终于去屈臣氏看到，我就一次买了6盒，因为它一个包装是3盒，然后差不多好像不到100块，然后它这个有100片，我真的觉得非常划算，而且 CP 值很高的化妆棉。再来第3样呢，是 Kiss Me 的睫毛膏卸除液。这个睫毛膏卸除液大家应该已经人手一支了。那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刷头，它的刷头是这种梳子的形状。我自己最喜欢的刷头是这种的，包含像是睫毛膏也是。这个睫毛膏卸除液，它不管是再浓的睫毛膏，你只要把它刷上去，然后等个2、3分钟，它就一定都卸得掉。然后再去用眼唇卸妆液再敷一下，然后再把它擦拭掉，这样睫毛膏就会完全卸得很干净。其实它可以不用再用眼唇卸妆液卸，但是因为我自己就是很怕没有卸干净，所以我会再这样子用。我自己使用完，我都会再用卫生纸把它的刷头稍微擦拭一下，不然我觉得如果是直接这样放进去的话，感觉里面都会是黑脏的。我不知道，可能擦了也会，但是我自己就。接下来呢是眼唇卸除液，这个大家应该看到不想要再看的，那我就简短的跟大家分享一下。那这个呢是妮维雅的眼部卸除液，但通常我都还是会把它拿来卸嘴唇，但我自己是没有那么喜欢它卸嘴唇的感受，因为它的质地真的比较清爽，跟 L'Oreal 这一款比的话，所以我通常都是用它来卸眼妆，然后这一款呢我自己都会用它来卸嘴唇。那这一款因为它比较油，然后我的嘴唇比较干，所以我真的非常喜欢用它来卸嘴唇。很多人都会说它因为比较油嘛，所以在擦唇部卸妆的时候，周围都会长一些小粉刺或者是痘痘。那我自己是没有遇到这种情形，但是如果我用它来卸眼部的话，真的太油了，而且那个液体感觉都跑到眼睛里面，然后你再张开，整只眼睛都会是雾的。但是用妮维雅这一款就不会，可是我自己就很讨厌用它来卸嘴唇，原因是因为它真的不油，然后我的嘴唇很干嘛，所以如果用它来卸嘴唇的话，我自己会觉得被拉扯，然后没有那么滋润的感觉。那妮维雅这款就是比较清爽，然后 L'Oreal 这个就是比较油，那大家可以去依照自己的肤质去选择。那下一个空呢是 Missha 的染唇卸除液。那这个卸除液呢，我非常推荐给很喜欢用唇露或者是超级高染唇，连这种
巴黎莱雅或者是妮维雅完全都卸不掉的唇膏产品，我就很推荐你用这个 Missha 的染唇卸除液。但这个染唇卸除液我自己用下来，我觉得它有一点点太刺激，所以我不太建议大家可能每天使用，或者是太频繁的去使用它。那我有一个很不喜欢它的地方，就是因为它的味道是柚子的味道，然后在卸嘴唇的时候，其实难免都会吃进去一些，然后它吃进去就是一个超级恶心的药水甜味。因为我去看医生的话，我都会跟医生说，我不要那个咳嗽糖浆，这个其实就吃下去会有一点点咳嗽糖浆的味道，因为很甜，然后又有药味，然后又苦苦的，我自己很不喜欢这个味道。接下来呢是巴黎莱雅的3合1卸妆水，然后粉红色盖子的这个是保湿型，然后它有400ml。那这一款卸妆水呢，它真的非常非常保湿，它是那种你卸完妆，然后你可以再偷懒个1-2个小时再去洗脸保养的卸妆水，然后它也不会让你的脸感觉到很干燥或者是很紧绷。那它卸完妆的保湿感是脸上会有一层膜的感觉，就是如果你再去冲水的话，会感觉到自己脸上滑滑的。我自己其实没有那么喜欢，因为我会觉得脸有一点不透气，然后被锁住的感觉。接下来呢是妮维雅的这个黑色包装的卸妆水，然后大家要记得这个卸妆水它是有油水分离的，所以用之前要摇一摇。这一瓶跟刚刚巴黎莱雅完全就是2个路线，这一瓶真的非常非常清爽，但是它又很干净，然后它卸完又不会感觉脸很紧绷或者是很干，然后脸也不会有像刚刚那个巴黎莱雅有一层薄膜感。我非常非常喜欢这一瓶，然后我妈自己2瓶用下来，她也跟我说这一款比较好用，所以我真的很推荐这一款给大家。那我手上这个是400ml的，这个是在 Costco 买的，然后 Costco 好像是3盒包装，然后好像不到500块的样子。大家如果去药妆店试过这个，然后真的很喜欢的话，就可以再去 Costco 囤货。那我自己真的是有在囤货，然后也用光了2瓶。要夏天了嘛，我真的很推荐大家夏天试试看这一款，真的清爽，然后不黏腻，然后也卸得很干净，也不会让脸觉得很紧绷或者是很干燥。接下来呢是洗脸产品，首先第一样是这个是艾可妮的洁面露。那我当初会买这个洁面露，是因为我看到网络上很多人说他们洗了这个，然后黑头啊粉刺就变小很多，但是我自己没有这种感觉，就是我使用下来它就是一款还蛮普通的洗面乳，然后它是我在冬天用会有一点点干燥，它的质地是比较水一点点，然后再勾一点点的，就不像一般的洗面乳挤出来是块状或者是霜状，然后它也比较不容易起泡。如果大家想要试试看，对于黑头粉刺或者是痘痘啊有救的一些洗脸产品，可能可以去上网爬文一下，看看别人的心得。下一个洗脸产品呢是施乐肤的温和泡沫洁肤露。我当初买它是因为我想要找一款冬天使用不会让脸干燥紧绷的洗面乳，但是我用它下来，在冬天的话我会觉得脸还蛮干燥，然后在夏天使用又会觉得脸洗的没有很干净，它挤出来是透明状的，然后也很不容易起泡。接下来这个空空呢是 Orbis 的双重酵素洁颜粉，那这个呢它倒出来真的是粉状的。我记得前几年好像还蛮流行这种粉状的洗面产品，因为它是粉状产品的嘛，所以你单搓的话它其实还蛮难起泡的。我通常都是搭配无印良品的起泡网来使用它。那这一个洁颜粉我通常都是当成夏天要打清洁的一个洗面产品。那下一个洗脸产品呢是 TK Lab 的氨基酸洁颜霜，然后这个是温和型的。那我自己是在冬天的时候使用这一条，然后它真的非常非常大条，这个有380克，这个是150ml，给你们看一下比例尺，它真的非常非常大条，就是 CP 值很高，而且我记得它好像不到300块还是400块，我非常的喜欢这一条洗脸产品，原因是因为我在冬天使用它的时候，它真的完全不干涩，而且把你的脸洗得很干净。它挤出来是霜状的，推开真的很绵密，然后上脸的感受也很绵密，真的非常非常棒。它真的是一条修够短袜的洗脸产品，如果大家想要找一条
这么大，然后真的 CP 值很高的洗脸产品就是它了，好不好？买它就对了，它真的非常非常好用。接下来呢是专科的超维米洁颜乳，那这个洁颜乳呢，它有一点点康熙的感觉，就是有一点点黏黏的感觉，应该是因为他们加了蚕丝。反正它挤出来就有点干丝，然后黏黏的，它用下来触感很绵密，然后少年的感觉跟刚刚 TK Lab 的有一点点像，但是这一个再浓密一点点，它用下来真的很干，非常非常干，包含我在夏天使用的感受也是干到不行，所以这一条我很推荐给油肌。大油肌真的非常非常油的那种油肌，再去试试看这一条。然后这一条它有一个香味，我自己还蛮喜欢的。我印象中它不到100块，就是一条真的很便宜的洗脸产品。但是我自己用下来真的太干了。好的，那洗脸产品讲完之后呢，我们来讲一下2样的酸类产品。那酸类产品的话呢，大家一定要依照自己的肤质去挑选酸类产品，还有一定要视自己的肌肤状况才能去使用。然后一定要做好功课，再去挑选适合自己的酸类产品。那我们就先从 Dr. Wu 的18% 杏仁酸开始讲起。那这个杏仁酸呢，它的味道真的是超级酸的那种，我觉得酸到有一点臭了。然后它是用完之后脸会脱皮的那种酸类，包含如果你用完之后手没有去马上洗一洗的话，手隔天也会脱皮。我觉得它对于黑头是完全没有用的，但是它对于白头啊，或者是已经有开口的那种粉刺就很有用。如果你持续擦它的话，就是我觉得擦酸类产品莫急，真的不要急，因为它真的是需要时间让它去代谢的。擦了一段时间之后，你会发现你脸上的颗粒或者是那些开头的粉刺，它已经自己掉下来了，或者是你会摸到它开始慢慢的在摇。那有很多人说酸类的产品都会抑制出油，那我自己用这个 Dr. Wu 的18% 杏仁酸，我自己没有这种感觉，我并没有觉得它让我出油量减少，所以这个 Dr. Wu 的杏仁酸给我的感受就是粉刺颗粒会减少，然后对于黑头很没有用。这一款我比较推荐给白头粉刺，然后颗粒比较多的人使用。那黑头粉刺它真的是完全没有用的，我至今还没有用到一款酸类产品是对于黑头粉刺有用的。我自己用 Dr. Wu 的这一款酸类产品，我也用掉了3-4罐，但因为我现在皮肤变得比较敏感，所以我就没有再回购了。但是我觉得它是一个很好的酸类产品。接下来呢，第2样酸类产品是宝拉甄选的 2% 水杨酸精华液。然后这一款水杨酸精华液呢，我非常非常的爱它。我还记得我第一次使用的感受，我用完它的隔一天，我的额头还有鼻子全部都在发光，不是那种出油的发光，是超级无敌有光泽感的那种发光。我第一次使用它之后，我就感觉到我的脸部的出油量真的是减少，鼻子的出油量真的减少很多，真的是完全的超级有感。照镜子的时候会一直这样子看自己的光泽，它真的非常非常厉害。但是它一样是对于黑头粉刺没有用，然后对于颗粒感超级有感。但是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它使用之后会很黏，然后网络上也有很多人说怎么会那么黏啊，什么什么之类的。那我第一次使用之后，我也觉得这一款酸类怎么那么黏，因为我以为酸类是比较清爽的那种，但这一款就不是。然后很多人就讨厌它很黏的这个地方，但我自己觉得它的效果真的太棒了，让我完完全全的可以接受接受它的黏度，它真的是很黏的那种黏哦。是现在也有在使用一瓶，也快要用完了。但是我现在肌肤就比较不稳定，比较敏感嘛，所以我就没有再继续用酸类产品了。但我觉得这一款酸类产品真的是我的挚爱，比刚刚 Dr. Wu 的我还要喜欢。在这边跟你们分享，大推宝拉甄选的 2% 水杨酸精华液，它真的很厉害。接下来呢，我们进入到面膜的部分，终于到面膜的部分了。接下来还有很多的产品要来跟大家分享。首先呢，第1样产品是 Kiehl's 的白泥面膜。那这一款面膜呢，它最主要的诉求就是毛孔清洁嘛。那它真的是
完全泥的，一点点保湿的成分都没有，所以我自己在冬天的时候完全不会使用它，我都会在夏天可能2到1个礼拜，然后固定的去清洁一次。它用下来真的毛孔会变得很干净，然后你也感受到自己的肌肤可能被打开，然后再呼吸的感觉。那这一款用下来呢，我自己是肉眼可以看得出来，我鼻子上的一些小粉刺、白头粉刺或者是颗粒会有减少的感觉，然后它真的是完全没有包含保湿成分的，它的质地真的是非常的泥的那种，不像是有一些泥的面膜，它里面会带有一点点精华，它完全没有。这一款是我在夏天毛孔清洁的超级重要的一员。接下来呢，也是一款泥面膜，这一款是屏幕宣言的泥娃娃活性炭面膜。那这一款面膜呢，就是我刚刚在介绍 Kiehl's 的那一款面膜说的，里面带有一点点精华的泥面膜。然后我自己都是在冬天的时候使用它。那冬天的时间我就会稍微拉长一点点，可能2到3个礼拜才会用一次它。然后基本上我都是把它用在我的 T 字部位会出油的地方，然后去当成一个冬天稍微比较保湿的毛孔清洁的产品。然后我自己使用下来，我觉得 Kiehl's 的这一款的清洁力比这一款还要强很多。那这一款它的清洁力也是有的，只是它不像 Kiehl's 的那么的强，但是这一款就很适合在我冬天的时候去使用它。我知道大家会拿它们2个来比较，但我自己是觉得它们2个在质地上就差还蛮多的，所以我自己是选不太出来。但是这一款我就是在夏天使用，这一款我就是在冬天使用。那我是混合偏干嘛，大家可以去依照自己的肤质去挑选适合自己的泥面膜。接下来呢，也是屏幕接下来呢，也是屏幕宣言的泥面膜，这一款是天生丽质粉美肌面膜。那这一款面膜呢，它里面是带有一点点颗粒，然后我觉得它闻起来有一个瓜味，就是一个蔬果的味道，但是不会臭，是很天然的香味。那它后面的用途是写使用后呈现粉嫩无瑕美肌，但我自己使用下来1条之后，我真的没有感受到它让我的肌肤呈现粉嫩的感觉，它里面是有含颗粒的，所以我自己觉得它在清洗的时候有一点点去角质的效果。然后它的清洁力我觉得比刚刚的泥娃娃活性炭面膜还要来得强一点点，然后它洗完之后脸会变得很亮白，但是就在洗完的那个当下。接下来呢，我们进入到化妆水的部分，终于到化妆水的部分了。好，首先呢，第一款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雅漾的这个活泉水，我自己用光了非常多条，包含现在也都还在使用中。然后这个活泉水呢，对于我最主要的功能就是早上起床没有洗脸，然后我就会用它擦拭，或者是我的脸哪里过敏啊、泛红，我就会湿敷它。我觉得它是一款很厉害的水，虽然大家都说它里面就只是水而已，就它也没有保湿的功能，但是它对于我来讲就是一款我的脸部过敏泛红，然后湿敷会舒缓很多的一款水。接下来呢是 Kiehl's 的金盏花化妆水，那这个金盏花化妆水我真的非常喜欢它的味道，它的味道很清爽，然后是一个茶的味道，在夏天用会觉得很透凉的一款化妆水，尤其是你把它冰在冰箱之后，然后它里面是真的有金盏花，那它是比较清爽的化妆水，所以我通常使用它的时候都是在夏天，然后它用完也不会黏腻。但我自己如果在冬天使用它的话，保湿度就会不够，但在夏天的话，可能出去一整天，然后脸部有稍微晒到太阳，再湿敷它，脸就会有一种舒缓很舒服的感觉。这款化妆水呢，是我超级爱用的化妆水，就是它这个是屏幕宣言的灵芝水，然后大家看到就是不同包装，这个是400ml的，然后这个是200ml的。那我用光了不止4瓶，因为我现在也有正在使用，然后我也有囤货，然后之前可能也有不小心丢掉了一些空瓶，因为这个是我1年4季都可以使用的化妆水，它的质地比较像精华液，很滋润，然后它的味道我真的是在
按摩的时候会出现的那种精油的味道，它真的非常非常疗愈，我很喜欢这个味道。最主要喜欢它的原因是因为它真的很稳定我的肌肤。我在2年前吧，我的这边脸颊周围长了很多的痘痘，然后我就湿敷它，它真的让我的痘痘真的舒缓，而且退红的很快。我真的非常非常喜欢灵芝水，这个是我周年庆必回购的项目，我自己都会趁周年庆的时候囤个2-3罐这个400ml的灵芝水，然后这样其实差不多可以够我用1年的份，然后明年呢就可以在周年庆的时候再囤400ml的灵芝水。这个400ml的灵芝水真的很划算，我真的超级爱这一款灵芝水。如果大家是怕有保湿度的化妆水的话，就不要用它。可是如果你再找一款有保湿度，然后味道又很疗愈的化妆水的话，一定要试试看屏幕轩辕的灵芝水。大家可以先去柜上拿试用包看看，这个真的是我的爱。接下来呢是基颜的温和去角质化妆水。那这一款化妆水呢，它里面是含有酸类的，但我觉得我自己可能已经习惯了浓度比较高的酸类产品，所以这一款酸类化妆水对我来讲是完全无感的。接下来呢，进入到乳液类的产品。首先呢，第一样是雅漾的保湿安敏水凝乳，然后它真的就是顾名思义，挤出来推开来就是水凝乳的样子。然后这一条是我在夏天不想要擦什么太厚重的乳液的时候，我就会用它，因为它在脸上真的没有什么负担感，然后又保湿，皮肤敏感的时候擦的一条乳液，真的不会黏腻跟厚重，它推开来很水，所以其实也很清爽。我自己是会在夏天，然后在冷气房的时候使用它。再来第二款呢是屏幕轩辕的雾感水凝霜，这一款好像是前年还是去年出的一款新品，然后它的味道跟刚刚那个天生丽质粉美肌面膜是同一个味道，因为它们就是同一个系列的嘛。但我自己没有很喜欢这一款乳液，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它不够保湿，然后它擦上去还蛮特别的，是会呈现雾面的。所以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会呈现雾面的样子，然后很容易跟其他的保养品或者是妆前或者是底妆打架，而且不管是跟什么产品在一起，它永远都会起屑，然后它又不够保湿，所以我自己就没有很喜欢它。你不够保湿就算了，你还跟人家打架。接下来呢是碧螺泉的这一款眼霜，这个前几年也是很红。那我自己对于眼霜的话，我是很早就开始会擦眼霜的，因为我自己觉得眼周的保养是很重要的。那这一款眼霜呢，它里面是有含珠光的。我之前在上网查一些网友的心得的时候，还蛮多人诟病这一点的。大家可能会觉得里面有珠光当成保养品不太好，但我自己是没有到很介意，质地比较清爽。如果我涂在眼下的话，可能都要再涂个2层才会比较有一点点滋润度。但如果你是比较眼下不干，然后又没有什么细纹，只是想要找一个日常的保养的话，我觉得碧螺泉这个还蛮适合的。这一瓶虽然说它只有15ml，但是因为只有眼霜嘛，所以我用的这一款真的用了还蛮久，它也不会跟我的遮瑕打架，用下来那么久都没有长过肉芽，所以这一款我真的还蛮推荐给你的。眼周肌龄稍微比较年轻，然后没有什么细纹，然后又不干的人使用，它是有一个香味的。其实跟他们奇迹水还蛮像的一个香味，可能因为他们就是同一个系列。接下来呢是痘痘药的部分，首先呢第一款是这个草本净痘膏。那这个净痘膏呢，它点上去干掉之后会变成薄膜，所以大家记得如果在白天使用的话，一定要把它撕掉，或者是在晚上再使用它。那我很喜欢它的一个原因是因为它擦上去会凉凉的，那通常痘痘都会红肿嘛，就会痛，然后它擦上去凉凉的就会有一种舒缓的感觉。虽然我自己觉得它消炎的效果是比较慢，但是我还蛮喜欢那种舒缓的感觉，而且我其实也没有很要求痘痘药要超级强的那种，我觉得它有舒缓的功能就很棒。再来呢，这条痘痘药我没有用完，但是我决定我要把它丢掉了，我超级恨它，就是这个是日本白兔的痘痘药，我真的超想把它，我真的是最近才发现是它让我的脸过敏，给大家看一下照片，就是肿到让我觉得
那一颗痘痘怎么被蚊子叮，然后变成超级痒、超级红肿。我一开始用它的时候，我还觉得，哇，它好好用哦，也太厉害了吧！当初我爬蚊爬到这一条痘痘药，也太幸运了吧，什么什么之类的。然后结果让我过敏的就是它，而且我是最近才发现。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里面，它里面用完会变成像是这种橘橘的，就很像生锈。但其实它用卫生纸擦一擦，它就会变得很干净。但是我绝对不会再用它，绝对不会再买它。它真的让我的脸烂掉，而且大过敏，我真的超级恨它。虽然网络上很多人说他们很喜欢这条痘痘药，但是也超级多人说这条痘痘药让他们过敏，可能是因为药效太强。但我自己呢，就是真的超级恨它。接下来呢，终于进入到护唇产品。首先呢，第一样是兰芝的这个唇膜，然后大家看到了3个不同的 size， 然后这个都是不同的口味的。这个好像是香草的吧，然后这2个好像是野莓的。那我自己最喜欢的就是这2个口味，我也用过绿色还有其他颜色的，我自己都没有很喜欢。这个唇膜呢，是我用了好几年的一个护唇，我只有在晚上睡觉的时候会使用它。它的质地很稠，比较黏一点点，所以我觉得不适合在白天的时候使用它。我很喜欢它的原因是因为它真的很保湿，然后我都是后擦，这样子早上起床嘴巴上也还会有护唇膏，我就会用厨房纸巾沾水大概7、8分湿，然后再去擦拭，这样子嘴巴我觉得也会有去角质、去死皮的功效。我真的非常非常喜欢这个兰芝的唇膜，这个是我毕生都会回购的一个唇膜。接下来第2款护唇膏呢是这个是专科的护唇精华。那这个护唇精华我第一次使用之后，我也是觉得，哇，它也太厉害了吧！但是就仅限头2、3次用，它挤出来呢是偏黏一点点，但是没有像兰芝的那么勾。那这一款护唇精华呢，我自己是在嘴巴没有那么干，然后没有那么需要滋润的时候擦它，是一款我觉得当成日常保养很棒的一款护唇膏。再来呢是护手霜，这个是马油的护手霜。然后我自己的手在冬天的时候真的非常非常干，是会干到整只手都变红，然后有一点点脱皮的情况，然后整只手都会非常非常痛的那种干燥。我自己用的时间都是在晚上睡觉的时候涂非常非常厚的一层。如果你怕沾黏的话，可以再戴那种护手的手套。虾皮或者是我不知道宝雅有没有卖，但是我自己在虾皮买过，真的都是涂非常非常厚的那种。然后这个我也大概用了2、3瓶，但后来我在网络上看到有人在讲说，它是不是真的用马的油做的呢？所以后来我就不敢再继续用，因为我觉得可能就是什么提炼马油嘛，很可怜之类的，反正我就不敢再继续使用了。它真的很滋润，然后是我最喜欢的一款护手霜，就是用它隔天起床之后手就会变得很嫩，然后那种干干痛痛的感觉就会不见，但是我现在就不敢继续再用了。大家如果有推荐的护手霜，欢迎在留言下面推荐给我，因为我的手真的是非常非常需要滋润。化妆品的部分呢，用完了一个品项，就是 Innisfree 的这个蜜粉。大家如果看过我的化妆影片的话，应该常常会看到它的出现。那其实通常我不只是会拿它来定妆我的鼻子，还有我觉得它真的超级适合当成刘海的蜜粉。我从国中开始就用 Innisfree 的这个蜜粉来用我的刘海，它真的非常非常适合用刘海。大家如果有刘海的话，可以试试看 Innisfree 的，它真的非常非常好用。我中间也换过很多用刘海的控油蜜粉，但是真的都没有这个好用，超级适合当成干洗发的蜜粉。接下来呢是痘痘贴的部分，那痘痘贴的话呢，我自己拍过一个评比，大家如果有想要详细的介绍的话，可以去那边看。那我这边就简单的说一下，优若美这个呢，它的吸收力很好，然后它很适合外出使用。然后护颜天使的这个呢，它跟优若美的吸收力其实
其实差不多，但是它在我脸上就会稍微比较明显一点点。接下来呢，进入到民生用品类，首先第一样呢，要来跟大家分享这个多芬的白桃白茶的这个沐浴乳。这个沐浴乳呢，是我在夏天用了2-3罐的沐浴乳，它洗起来的那个水蜜桃味道真的是太清爽，尤其是夏天的时候又很需要这种清爽清凉的味道，然后它洗起来真的会让你感觉在什么水蜜桃园里面，然后它的味道虽然说是水蜜桃味道，可能有些人会怕很廉价，但它是完全不会有那种廉价感，我真的超级喜欢这一款的味道，尤其是夏天要来了，大家一定要试试看这一款白桃白茶的多芬沐浴乳，非常非常喜欢这个味道，而且它洗起来也不会觉得很干涩，但也没有到保湿啦，最主要是我非常非常喜欢它的味道。接下来呢，是我夏天非常喜欢的洗发乳，我的头发真的超级容易出油，这款真的很适合油头皮的人使用，我自己夏天都是用这一款，它洗完头皮真的会凉，而且会有那种咕溜咕溜，一点都不柔顺。我就是喜欢这种洗得很干净的感觉，所以如果你也是追求头皮要洗得超级干净，你没有那么在乎柔顺啊什么之类的话，铝的这个洗发精清爽控油这个一定要试试看。好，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谢谢大家看完今天的影片。我猜今天的影片应该非常的长，谢谢你们很有耐心的看到了这边。那如果大家对于任何产品有问题的话呢，都欢迎在下面留言问我哦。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拜拜。